第三场美国民主党总统参选人的辩论星期四晚上登场，十名参选人将在德克萨斯州的休斯顿举行辩论。另一方面，国际金融家乔治·索罗斯日前在《华尔街日报》发表评论，指出特朗普政府发展出连贯的、真正获得两党共识的对华政策，是其任内最显著，也可能是唯一的外交成就。我们现在就连线美国之音常驻国务院记者张荣香。荣香你好。鲍荣你好。你所采访的外交人士以及分析家对几位民主党总统参选人的对华政策辩论有什么样的看法呢？关注美国总统参选人辩论的分析家指出，过去几个月来，美国民主党总统参选人的公开表态可以分为两类。第一，是在很大程度上呢同意特朗普总统，但却不愿意公开这么说。第二呢，是公开强调美国必须和盟友来合作，不能独自的推动单边主义，但是却又没有进一步提出更多的细节。外交分析人士指出呢，美国两党在对华政策的一些重要关键议题上存有共识，原因之一就是2016年的美国总统大选的结果。当时呢，特朗普突然取得胜利，和他在对华贸易上的强硬立场有关系。而美国对华贸易呢，是选民所关注的议题，因为这和民生有关。一方面，在美中贸易的矛盾的问题上面呢，美国总统参选人呢必须要表达对中国的不满；另一方面呢，又不愿意显得和美国总统特朗普态度了强硬态度了太过接近。那么另一方面，我们知道美国政府的一贯立场是和中国来推动以结果为导向的双边关系，其中一个重要议题就是通过外交来推动朝鲜的去核化。那么这个星期早些时候，朝鲜表示愿意恢复和美国的对话，但是呢，几个小时之后，朝鲜又发射了不明的飞行物。针对美国之音记者询问，美国和朝鲜之间在即将到来的联合国大会期间，是否有计划要进行工作层级的会谈？对此，美国国务院的发言人奥特加斯表示，美国欢迎这个朝鲜表示愿意恢复对话，但是目前呢没有相关的宣布，没有相关的会谈可以宣布。他表示呢，朝鲜愿意恢复对话呢是令人鼓舞，但是最近发射不明飞行物呢，并无助于达成这个目标。鲍荣，感谢荣香从国务院发回的报道。